传递健康，共享美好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小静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最近病毒接踵来至，平时走在路上也总能听到不断的咳嗽声音。咳嗽真的是难受的经历，喉咙里总是有吐不完的痰，其实可能是肺的问题。如果痰突然变得很多，咽喉总是发痒，经常咳痰，甚至说话吃饭偶尔还会呛到自己，这个时候就要重视了，因为可能已经发散到肺结节了。由于肺部的神经分布比较少，肺结节普遍体积不大，很多肺结节患者没有痛感，所以并不能意识到肺结节的到来。其实无论是咳嗽、痰多还是肺结节，都源于脾。那脾胃的调理就尤为重要了。中医认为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脾生痰是因为它在人体中负责处理血液，脾虚后体力能力下降，多余的水湿停驻在脏腑，久而久之就形成痰体，产生痰可能在肺中储存，再通过肺排出体外。所以说肺是储痰之器。如果是脾虚，肺气健壮，也不至于有肺结节。咳嗽、痰多、腹胀、疲劳都是可能是热常出现的不适症状，短期出现的原因很多，大部分对身体影响不大，但如果长期出现，那就必须警惕起来，尤其是肠胃问题，其中腹胀就是脾虚的重要信号。长期有腹胀，如果调理及时，很可能在结节深层之间就解决了脾虚问题，切断了痰湿的深层根源，这个结节扼杀在了摇篮之中。针对这样的脾肺问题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款食疗方法，可以宣肺化痰止咳，具有极佳的宣肺止咳、行气化痰、健脾祛湿的效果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些陈皮。陈皮是一种中药材，也是常见的食材，它有着非常高的药用价值和食用价值。陈皮的功效和作用主要有：第一，理气健脾。陈皮最重要的作用就是理气健脾，它含有特殊的芳香物质和挥发油，能够促进消化液分泌。平时用它泡水，能够健脾开胃，促进消化，提高食欲，特别适合那些脾胃不和或者是消化不良人群。第二，燥湿化痰。陈皮能够清除体内湿气，具有燥湿的功效，它可以消除气管和支气管内的炎症，扩张气管，促进痰液顺利排出。平时用于缓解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肺炎等引起的不良症状。第三，防晕车。坐车之前将适量陈皮泡水，坐车过程中可以减轻晕车带来的不适症状。第四，去口臭。口腔有异味，可以用陈皮泡水，可以有效地清新口气，帮助消除口臭。第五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陈皮具有扩张冠状动脉、软化血管的作用，可以降低血液粘稠度，促进血液循环，有效地预防各种心血管疾病。接着再来准备一个白萝卜。中医认为萝卜可以清热生津、开胃健脾、顺气化痰，而且白萝卜属于白色食物，白色食物入肺，冬天吃也有助于养肺。现代营养学更是发现，白萝卜具有很多想不到的好功效。第一，预防感冒。白萝卜中含有大量的有机硫磺化合物，这种化合物有强大的杀菌能力，对于感冒引起的发炎和咳嗽有很好的疗效。第二，降血压。白萝卜可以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，提高身体的免疫能力。第三，降血脂。白萝卜的膳食纤维、钙、磷、铁、钾、维 C 和叶酸含量是比较高的，可以软化血管，降低血脂。第四，降低血糖。白萝卜可以降低血糖，有助于降低糖尿病人的风险，还可以降低胆固醇。第五，抗癌。白萝卜含有木质素，木质素可以提高巨噬细胞吞噬细菌，
异物和坏死细胞的功能，从而可以加强人体免疫能力，起到抗癌作用。我们先把白萝卜切成片，然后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来准备一个苹果。苹果含有大量的镁、铁、铜、锌等矿物质，具有降低胆固醇、改善呼吸系统和提神醒脑等功效。苹果还有很多其他的好处。第一，健胃消食。苹果中的果胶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缓解消化不良和便秘等胃肠问题。第二，保护心脏。苹果里的纤维果胶抗氧化，可以降低体内有害胆固醇，提高有益胆固醇，所以一天吃一个苹果不容易患心脏病。因为苹果富含抗氧化物质和纤维素，可以降低胆固醇水平，减轻动脉硬化的风险，进而保护心脏健康。第三，预防癌症。苹果中的多酚化合物可以抗癌、消炎，抑制癌细胞生长和扩散，尤其是苹果皮富含类黄酮，可以预防结肠癌和乳腺癌。第四，促进免疫力。苹果中的维 C 和抗氧化物质有助于增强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第七，提供营养素。苹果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如维 C、维生素 A， 可以满足身体对营养素的需求，所以经常食用苹果对于养生保健是有特别好的效果的。接下来我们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然后加入适量清水，把食材煮上20分钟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支持和鼓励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20分钟之后，这个水就煮好了。这个水呢，可以帮助我们缓解咳嗽、痰多的问题，特别是感冒过后，我们存在咳嗽一直在，像这种可以多使用这个汤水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。喜欢吃甜的还可以加一点蜂蜜，这样口感也特别好。如果是寒性体质的，也可以往里面加一点生姜，生姜也可以帮助我们温肺散寒，可以去除身体的寒气，可以使身体更加的有活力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针对咳嗽、感冒或者是咳痰的问题是有特别好的效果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